而在场内当然也辩论非常激烈。我们要带您看到今天呢三位主帅他们各有自己的攻击策略。我们来看今天第二场总统电视辩论会，宇昌案成了马蔡两人聚焦的重点。蔡英文虽然在辩论会的前一天昨天就召开了记者会要一次讲清楚，不过今天在辩论的场合当中马总统还是质疑。另外呢马总统也特别说了自己绝对没有利用国家机器要对蔡英文抹黑，甚至马总统承诺如果他有指挥特侦组他愿意退出选举。而蔡英文依旧是反击，认为马总统让政府成了选举机器，让政务官都变成了打手，蓝绿针锋相对，宋楚瑜似乎在辩论场上又被边缘化。而有别于第一次的辩论，宋楚瑜这回是火力全开，左劈蔡右劈马，最后他说希望马蔡两人都扫息，要把政权让出来。总统二次电视辩论登场，宇昌案从场外吵到场内成了攻防焦点。昨天蔡主席在没有任何证据之下严厉指控我为了选举指示特侦组侦办宇昌案，对他进行政治追杀，这是对我人格最严重的抹黑与侮辱，我绝对不能接受。我要在此对全国人民郑重宣誓，我绝对没有也永远不会这样做，如果我有我立刻退出总统选举。动员了国家的机器跟政府的资源来抹黑对手，政务官用不实的文件来误导人民，司法机关也配合发动侦查，这些事情违反了行政中立，也违反了司法的独立。在这一次的选举，马总统，你破坏的不是你自己，不只是你自己的选举的格调，而是台湾民主体制。你们两位的领导的党在最近不断的在争吵，你们都非常累了，其实台湾的人民更感觉到非常的累。双英互控抹黑，宋楚瑜不想被边缘化，就算议题聚焦宇昌案，说到负面选举，宋楚瑜更有感而发，左批蓝右打绿，两边都挨枪。又来了，这不就是说我们选举还是在吵来吵去，所以蓝绿啊，请你们通通可以扫息，让宋楚瑜好好为大家来顾民生比较好。努力从双赢夹缝中求生存，宋楚瑜火力全开，马蔡两人交叉辩论，同样绕着宇昌案。蔡主席，很多民众都质疑你，你卸任之后还在家中听取国发基金官员投资的简报，我郑重宣誓，我卸任后绝对不会要官员到我家来报告，我也绝对不会利用政府的关系来赚钱。蔡主席，你难道不知道公务员卸任之后有些事情是不能做的吗？在这里再一次的强调，关于这个生技产业的事情我没有违法，而且我也事先都跟向行政院能够去询问，而且取得行政院的意见，是没有违反利益冲突，也没有违反旋转门的规定，让整个政府变成是一个选举的机器，让整个政府的政务官变成的是一个打手，难道马总统你不需要负这些责任吗？最后一场辩论会，宇昌案意外成为主角，马蔡宋三人角力，句句都犀利。三立新闻陈立国、黄明宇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好，我们看到了在。